最爱最爱的女人赵谈谈，我不该让你水晶一般的心灵上受到一丝丝伤害。哦，我错了。你看，这就是诚意。你看看。哦，雪衣，我最最最最最爱的人，我错了。 我不该把你那像水晶一般的心灵，搞出一丝丝的伤害，也不该把你那举世无双的面庞，带出一丝丝的忧愁。哦哦哦，雪衣，我错了。如果能让一切重新再来过，我愿意付出所有。哦。 怀萌啊，来，这个呢，我用不到，雪衣用得大啊。好，这，那你原谅我了。哼，没那么容易啊。啊，说呀，说呀，对呀，手动点，快说呀，你说呀，我手快点，快说呀，快点。哦哦，我在这个世界上。 最爱最爱的女人赵谈谈，我不该让你水晶一般的心灵上受到一丝丝伤害。哦，我不该让你举世无双的面容上忧愁，出现一丝丝忧愁。哦，如果我可以有再来一次的机会，好啦，别再说。 我麻死了，谈谈，对不起嘛。嗯，看在你这么有诚意的份上，我原谅你了。哎呀妈！真的，谈谈，哎，拦住他，拦住他！哎呀，师兄，谈谈，怎么，谈谈，师兄。